天气变冷，晒衣服怎么晾都超难干，尤其遇上下雨更是难上加难。除湿机对，会再开冷气的除湿的功能，后壁是洗衣店去烘干衣服，衣服干不了又该怎么办？其实有妙招，衣服挂上晒衣杆，把距离拉开，衣物之间间隔15公分，再开电风扇吹风，加速干燥。拿塑胶袋在底部左右两角各剪一个开口，丢入湿衣服。打开吹风机，三件衣服只要10分钟就能轻松吹干，也能拿纸袋装变成小型的烘衣机。被子或被单采用三角铺晒法，把它对角折叠挂在晒衣杆上，能集中水分从三角处滴下来。它就会在这边的哈，这样流下来。接着来自制晾衣神器，把衣架往外凹，挂上 T 恤时更有通风空间。换成晾鞋子，衣架凹成 W 字形，当成挂钩使用。另外就怕阴雨绵绵，衣服干了还有异味，专家建议洗衣服时加入漂白水，使用50度热水清洗，晾干后再熨烫，有助于消除异味。几招秘诀，没烘衣机也不怕。记者杨生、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